好，今天咱们来做这个奥迪 A4的这个减震连杆的这个更换。这个车的现象是这样的，就是车在过这个坑洼路面的时候呢，这个左前侧呢会出现这种咯噔咯噔的这种噪声出来，所以初步判断的是减震连杆应该橡胶减震垫老化了，减震橡胶老化了。咱们看一下底下这个减震悬挂连杆的这个减震胶是不是已经完全破损了？咱们看一下。首先呢，这个直接就把车顶起来，把轮胎拆掉以后呢，直接咱们看底下。好，咱们现在来到车底下，咱们看一下，这个就是减震的悬挂连杆，防倾连杆。完了以后呢，上面一颗16个，上面是16的螺丝，上下都是16的螺丝。咱们底下呢，用这个螺丝呢，把它两面用这个扳手呢把它固定好。咱们把它螺丝呢拧开，然后呢，一会儿把它拆下来以后看一下具体的情况。这个就很简单了，直接下面这颗螺丝拆，上面一个螺丝一拆，整个就可以拆下来了。上面这个，因为有这个旁边有这个塑料护垫，所以有点难拆。咱们也是一样，用这个扳手，套档扳手，给它套过来。OK。这个拧松了就比较简单了，拧松了咱们就可以慢慢的把这个用活动扳手拧也行，这样的话可能会更好拧一些。好，这里看一下，因为这里呢上面这个悬挂连杆上面这一颗螺丝呢，这个间隙不够，然后这个挡泥板后面这个固定挡泥板那个支架呢，这个距离太小，然后影响到这个螺丝拆不下来，所以咱们直接把这个挡泥板这个拆掉。它这个很简单，就是两个螺丝，一拆掉以后呢，把它移开，咱们看到移开以后呢，这个螺丝就可以很轻松的拆下来了。OK， 咱们继续。好。OK， 咱们看一下，这是拆下来的这个防倾连杆。防倾连杆呢，咱们看的是旧的，咱们看这个故障现象是怎么出来的噪声。咱们看到这里，上侧这个减震胶是没问题，下侧是减震胶，咱们看到它是活动的。咱们看到这个 X 这个位置，看一下，你看我这么转，它是跟它连轴转的，等于说这个减震胶是完全坏了。这个车在过坑的时候就是这种咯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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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噪音全部是从这儿传过来的，所以这个噪声呢，主要就是因为这个防倾的这个减震连杆呢，减震胶老化了，这个问题就是这个问题。完了以后呢，咱们看一下，这是新的减震连杆，咱们看到这个减震连杆呢，所有的减震胶都是硬的，它是不可以活动的，它只是在过坑的时候会起到一些减震的作用。像它这个呢，已经彻底就废掉了，它是彻底成了这种连轴转了，所以就彻底是没有用的。好 ，OK， 这个就很简单了，直接把新的这个减震胶呢按原来那个位置，它是分内侧和外侧。咱们看到它是分内侧和外侧的，咱们直接这一侧呢
上面这一侧呢，咱们看根据这个上面这侧朝外，上面这侧朝外，拆的时候注意方向就好了，咱们直接按原来的方向把它装上去就可以，大概就是这样的。现在咱们直接把这个减震连杆给它按原来的位置呢，给它装回去，把底下的这个螺丝先套上，完了以后呢，按原来的位置把这个螺杆先套进去。这个螺杆螺丝呢，暂时先带一点，不要带紧，以防它掉下来。带一下就可以了。啊，现在开始装上面这颗螺丝。这个螺杆呢，只要对上以后就可以往里面上了。OK， 咱们现在把底下这个螺丝给它加固起来。OK， 同时把上面这个螺丝呢也给它带进。啊，上面的位置关系呢，短扳手。用不上力，用长扳手，间隙又不够，所以这个有点麻烦。OK， 咱们这样调整一下。OK， 倒一下手。再用长扳手呢加固一下。因为这个悬挂上面如果不拧紧的话，会出现噪音。OK， 底下这个也再加固一下，确认没问题。好，这个就算是完工了。好，咱们看一下，这个新的悬挂连杆已经装上去了，这是旧的悬挂连杆。所以说这个汽修技师就是这样的，没有天生的汽修技师，再牛的汽修技师，他的经验都是一点一点积累起来的。这个故障别看就这么一点点，如果真的找的话，如果没有经验的话，还真的找不到这个故障现象。好 ，OK， 今天就到这里结束了，谢谢大家。